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这里是中中。今天我们继续来讲戴森球计划生产线规划的第四期。今天开始呢，我们来讲解制造材的一些图纸，大概分为四期。第一期呢，我们主要来讲电机、涡轮以及超级磁环。第二期呢，主要来讲电路板、处理器和量子芯片这条线。第三期呢，来讲引力透镜以及量子容器。第四期呢，我们来讲燃料棒、运输机以及火箭这一方面。OK， 那么我们先来看今天的第一个图纸，也就是齿轮的生产。齿轮生产呢是比较简单的，单进单出，用时一秒。这边所使用的呢和我们之前用的铁块、铜块或者钛块熔炉的布局是基本相同的。我们先摆好两排的制造台，中间留有一格，之后来放输电线，然后再在左右两端分别放出输入和输出端的三级传送带。唯一不同的呢，就是制造台的三级，它有制造速度的 1.5 倍加成，所以每条三级传送带呢，它只能支持20个三级的制造台，因为20个三级制造台，它其实每秒消耗数量呢是30个，每秒的出产数量也是30个。那么这边呢，我们就可以排好两排20个三级制造台，中间呢，第一个制造台的中间放好第一个输电站，之后呢，每四个来放一个一级输电站，以此类推。另外要值得注意的一点呢，就是分拣器的放置，因为制造台的间距要比熔炉大，所以这边我们每数三个制造台，它的中间接口是没法用的。因为如果我们每隔四个来放一个一级输电站的话，那么每隔三个它中间接口的分拣器就不会有供电，所以这边呢我们可以使用上下两个接口来实现分拣器的输入与输出。那这边齿轮的布局呢比较简单，没有什么可以多说的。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磁线圈图纸。磁线圈图纸呢是双进单出一秒的图纸，如果使用三级制造台的话，是每一秒消耗两个磁铁， 1.5 个铜板，输出两个磁线圈。所以这边一个三级传送带最多可以支持10个三级的制造台，而磁线圈的材料比例呢是2:2:1，所以这边我们节约空间可以使用的策略就是左右两边各放两个三级传送带，分别输入磁铁和输出磁线圈，然后中间呢一条三级传送带分别左右共享来输出一个铜块，大概效果就是输入磁铁，输入磁线圈，输入铜板，然后放上右边的一个制造台，然后输入磁铁，输出磁线圈。那么这边我们配上运输站，简单搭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效果。OK， 那么这边呢，我们就是摆放了一个双排的10个三级制造台，运输站呢中间输出铜板，左右两边输出磁铁，最外侧左右两边呢是三级传送带来输入我们的磁线圈。那输电塔接下来怎么摆呢？这边还是因为制造台之间的间隔比较大，我们可以直接把一个一级输电塔摆放在两个制造台之间。第一个输电塔呢，我们摆放在第一个和第二个制造台之间，之后我们每四个摆放一个，之后我们再接上分拣器，这样一个磁线圈的生产线也就完工了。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电动机的图纸。电动机的图纸呢是两秒的图纸，两个铁块，一个齿轮，一个磁线圈，生产一个电动机。这边的话对于这个图纸其实有两套解决方案。第一个的话是我们以铁板为基准，三级传送带的话是可以支持20个三级制造台。具体做法呢就是左右两边我们来输入铁板，中间三条传送带我们左右两边共享，分别输入齿轮，输入磁线圈，然后输出电动机，然后右手边再放一个制造台，右边再输入一个铁板。那么这样一个布局呢，我们是可以放20个三级制造台，整体的话这样会比较窄也比较短。另一种布局方式呢，是我们以除铁板之外的其他材料为基准，那么每个运输站是可以放置40个三级制造台，比第一种布置方法呢多了一倍。具体操作方法呢是左右两边我们输入磁线圈、齿轮、输出电动机，中间呢需要两排铁板的输入，之后呢另一侧我们进行对称操作，我们可以中间选择留一格来之后放一级输电线，或者是不留。如果要是留一格的话，是可以把一级输电线放在中间的，
不留的话呢，我们是需要把一级输电线放在两个制造台中间。具体大家是选择第一种布局还是第二种布局，纯凭个人喜好。那在视频里呢，我给大家搭一个双排40制造台，中间留一格放一级输电塔的布局作为示例。 OK， 这边我们花了点时间把40个制造台和传送带全都铺好了，这边可以简单看一下传送带从运输塔里面出来的结构，分别是中间的两条铁块的传送带，左右两边分别是齿轮、线圈以及电动机的输入传送带。那输电塔呢，我们用一级输电塔在中间，第一个输电塔在第一个制造台中间，之后呢每隔两个放一个。快速找到下一个输电塔位置的方法呢，就是我们找到连着三个未接入电坊的制造台，然后呢我们在中间插一个，这样的话应该是完美覆盖所有的制造台。然后40个制造台的分拣器呢摆放没有什么太多说的，只要可以供上电就可以了。唯一需要注意的位置呢，就是两个输电线的交叉点这边。有些分拣器的摆放方式呢，是有可能供不上电的，这边我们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接下来下一个图纸，电磁涡轮。电磁涡轮的话就比较简单了，这边我们是一个两秒的图纸，输入两个电动机和电磁线圈，生产一个涡轮。这边我们的处理方法呢，就可以直接在最外侧排两条传送带，分别输入磁线圈和电动机。中间一个输出的传送带呢，直接输出电磁涡轮，然后这个传送带输出端呢是分享给左右两边的两排，另一边对称，分别是两个组件的输入。那么这样一个布局呢，我们可以实现一个运输塔接20个三级制造台。这边我们给大家接一下看看，输电塔呢还是使用一级输电塔，第一个输电塔在一二的制造台之间，之后每四个摆放一个。摆放分拣器的时候呢，注意两个输电站之间的位置，防止这个分拣器供不上电。接着下一个图纸，超级磁场环。这个超级磁场环的图纸呢稍微有点复杂，三进单出用13秒，主要是它这个材料配比比较复杂，是1:2:3:1。那其实我们主要需要满足的呢，就是电磁涡轮和磁铁的配比，也就是2:3。这边的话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提供给大家。首先呢，我们在制造材的外侧输入石墨电磁涡轮，输出超级磁场环。中间呢需要三排用来输入我们的磁铁。中间三排我们用来左右共享。之后呢右手边的制造台右侧的电磁涡轮输入，右侧的石墨输入，以及右侧超级磁场环的输出。这样的布局呢，我们可以实现一个运输塔连接30个三级的制造台。 OK， 这边我给大家接一下来看一下效果。那么输电线方面的话，因为内侧和外侧都是三条传送带，这样比较宽，为了防止分拣器供不上电，这边我们选择左右两边交错的摆放一级输电塔，这样的话比较好保证左右两边的所有分拣器都有供电。因为我们的输电线摆放的比较密啊，所以这边分拣器摆放的话就没有什么说道了，怎么美观怎么摆。唯一讲究的呢可能就是中间，比较美观的摆法呢我们可以推荐这个样子吧。那么这样左右两边的制造台呢分别独享一个磁铁的传送带，然后共享中间的这条磁铁传送带。接下来下一个我们来看金格硅的高级公式。金格硅高级公式的话，这边是用制造台用一个分形硅石通过4秒可以产生一个金格硅，这边的话就比较简单粗暴了，是一个单进单出，一共是持续4秒。一个运输塔的话是可以支持80个三级制造台，这边的话我大概给大家排一下，但是我不排80个了，有点多。整体布局的话和我们刚刚的齿轮布局基本相同，这边输电线的话每四个制造台摆一个。这边我简单排了10个制造台，可以看一下效果。那么这个金格硅的生产线呢，理论上是每列可以排80个制造台的，这边的话比较多，我就不给大家排了。那么我们下一个图纸呢是棱镜。
棱镜这边呢是一个两秒的图纸，用三个玻璃生成两个棱镜。这边也是单进单出，整体布局思路的话和刚才我们的金格龟以及之前的齿轮都是一样的。如果这边呢一个运输站所能提供的三级制造台的数量是 13.3 个，这边的话我们取下限13个。具体这个 13.3 怎么算出来呢，就是30乘2除以3除以 1.5。 那这边我也简单给大家排一下这13个制造台，拼好的效果呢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我们可以无限延伸继续延展下一条生产线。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今天这一期的最后一个图纸，电浆发生器。电浆发生器呢是一个两秒的图纸啊，用四个电磁线圈两个棱镜生成一个电浆发生器。这边的话材料的配比是1:4:2。这边我们的布局方法呢可以采用外侧输入两个电磁线圈，中间输入一个棱镜以及一条输出电浆发生器的传送带。另一侧呢我们共用这条输出电浆发生器的传送带，然后与之对称。这样我们的传送带配比的话刚好是1:4:2，分别是电浆发生器在中间，然后两条棱镜以及四条电磁线圈。这样摆放呢我们一个运输塔可以支持的三级制造台的数量是20个。这边给大家摆来看一下。主电线呢我们同样使用左右交错摆放，主要是因为这边涉及的传送带数量比较多啊。左右交错摆放呢可以保证左右两边的分拣器都可以供上电。分拣器方面呢我们需要输入两个电磁线圈一个棱镜以及输出一个电浆发生器。OK， 那么这边的话我们就完成了本期的所有内容。下一期呢我们继续来看芯片这部分的图纸。这边呢我也是干了一晚上了，赶紧回去休息休息。那么大家记得关注点赞，这里中中，我们下次再见，拜拜。